他们认识我啊。OK， 再一次，弟兄姐妹平安。OK， 能不能用简单准备好自己的精神体力来到神面前了吗？准备好。什么东西？有没有？有。OK， 好，我们一起起立，我们来赞美敬拜神。阿爸父，我们感谢赞美你，主啊，我们谢谢你，主啊，让我们与约瑟跟纽约跟纽森风中林让他们能够来到这个地方，主啊，让我们褪去我们现在所有的一切烦恼，没有工作，没有学校，没有任何的烦恼，主啊，就单单的在你面前，主啊，与你同在，主啊，你来保守我们，主啊，你来带领我们，主啊，愿你的荣耀现在就降临到你中间，主啊，我们感谢赞美你，将祷告祈求，奉靠主耶稣名，阿门。我们是盼望之父吗？将天敞开，与地同在，降下来。
就像你的同在，
心来宣告。
我们虽然没有请外面的讲员，Even though we don't have any outside
但是我们看我们的讲员阵容非常强大。We have a very strong pastoral group. 我们鼓掌给我们的香道牧师。谢谢。我们的潘道成牧师。谢谢。还有我们的郑立新牧师。谢谢。谢谢。还有我们的黄祖庄牧师。还有我们的杨千柔牧师，还有我们的 Richard 牧师在哪里？ And Pastor Richard. Richard. 还有我们的杨崇文传道，还有我们的潘李立芳师母，真的，我可以想象到接下来的所有讲道会是多么的精彩。Wonderful messages. OK, 那我们今天早上注册报名之后，我相信每个弟兄姐妹都会拿到自己的名牌。Here you will have your name tag. 那名牌上面有你的名字。Your name. 房间号。Your room. 那下面我们有这次退休会的日程安排。And your the program. 那我们有不同的颜色。We have different colors. 那不同的颜色代表着你住在哪里。It depends on where you live, where your residence is. That's a different color. 粉红色是住在这里 retreat center. If you're pink, that means you live in retreat center. 如果你是黄色，那就是住在 guest house. Yellow is a guest house. 那么也有特别颜色是绿色，代表他们是我们的牧师。Color green means your pastor. 好，我们还有手环。And you have the 白色的手环，这个千万不能丢。This is very important. Can't lose it. 对，这是防水的，所以洗澡也不能摘下来。Don't take it out after giving a shower. 因为没有这个，你就没有饭吃。This is your meal ticket for the next few days. 所以呢，到时候营地的工作人员会看这个手环。Without this, you cannot go into cafeteria. Okay. 然后还有一点就是说，我们吃饭的话，是你住在什么地方就去哪里吃饭。You had to go to the cafeteria where you live.所以虽然我们所有的聚会都是在 Retreat Center， Even though all our congregation worship is here， 但是住在 Guest House 的弟兄姐妹呢，必须回到那边去吃饭。If you had a yellow name tag, you had to go back to the guest house for your meals. 然后呢，我们还有每人一份的退休会的手册。And you have the booklet. OK， 退休会手册里面有这次退休会的基本信息。It has the room for you to take notes.对，我们有那个中间的话是整个营地的地图。And the middle is the map of this camp. 然后还有我们后面是那个我们的日程安排。And the back is your schedule. 然后最后封底的反面是我们这次退休会的主要同工和联系方式。And you will see all our coworkers' emergency contact numbers are also in the booklet on the last page. 那我们来具体看一下。Let's take a look at the schedule.那这是我们这次三天两夜的日程安排。This is the schedule for 3 days and two nights. 那我们现在是开幕式。We are in opening ceremony. 开幕式结束之后，就是肖牧道牧师给我们带来信息一的讲道。We have sermon one. 然后我们12点到1点是午餐时间。12 o'clock we have lunch. 只有一个小时。然后下午的1点到2点1刻，我们有专题。And then we have our workshop one. 那我们今天的专题会有点变动，我们礼拜六和礼拜日的专题会互换一下，所以今天下午的专题是郑牧师和杨传道。We will switch the workshop one and the workshop two. Yeah. 那我待会还会具体讲一下。Today we'll have the speaker from workshop two. 那专题结束之后呢，2点1刻到5点半是户外活动时间。So from 2:15 to 5:30 is about more than 3 hours. It's an outdoor. 那你可以自由活动。我们也安排了丰富的康乐活动。We have a range of many different activities for you, but you also can have your free time outdoors. 然后等信息一结束之后，我们会有专门同工来具体讲解一下。So we will have our coworkers specialize in that. 晚餐是6点。6 o'clock is your dinner. 然后我们晚上7点半有我们晚上的一个讲道。And 7:30 we will have our message for the night. 礼拜天，我们有7点的晨祷。Sunday we have morning prayers at 7 o'clock. 对，那个晨祷非常特别，我们是在户外，这边有个 pre-pack.
那个行进祷告的地方。We have a prayer pad. We'll do the morning prayers, walking together. 对，我昨天让同工特别拍一下照片，你看这个是非常棒的一个非常安静的。It's a very beautiful prayer pad. 去安静下自己的心，跟神亲近的一个地方。You can quiet your heart and then get closer to God. 非常棒。那这个是早上七点。7 a.m. 早餐是八点，然后礼拜天，主日崇拜是九点开始。We also have a combined Sunday worship here at 9 o'clock here. 那九点完了之后，10:45我们有合影。10:45 tomorrow we have 对，所以我们 picture time. 对，我们会在外面找个地方拍个集体照。It's a group picture time. 接下来我们有星期四。And then we have the fifth and fourth time.然后下午的话，我们依然有专题和康乐活动安排。We also had worship and outdoor activities. 然后礼拜天的晚上，我们有特别的烧烤和萤火晚会。And don't miss our Sunday night barbecue and campfire. 那我们也有我们的黄牧师给我们带来精彩的短讲。And we have Pastor Huang give us a short message. 那星期一呢，就是九点开始有信息舞的。Monday, we still have the morning prayer breakfast, and then we have our last message, sermon. Pastor Yang again. 然后10:45是我们这次退休会的闭幕式。We have the closing ceremony at 10:45. 然后我们的午餐是12点开始。And we will still have lunch. 那我们下午的话就是，大家平安上午平安回家。And after lunch, everybody will start packing and go home. Okay, 那这个是退休会中间会有地图。Okay, 那在右边呢，我们有专门有中文标出来这次退休会的主要的一些地方。You will see all the important locations. 我们看到那个，它这边没有显示出来，但是你看，如果你看最右边的话，会有所有的，比如英文的会堂、中文会堂、儿童的看护，还有五角星的地方是我们周日活动的地方。All the activities in the camp center, and then the 然后这边还有一些营地的须知。在营地的期间，我们要随时佩戴名牌。You have to wear your name tag when you're in. 聚会不要迟到，不要早退，不要擅自离开营地。Be on time and don't leave the campground. 不要随意进入异性的寝室。Don't walk into someone else's room. 在营地里面，我们是禁烟禁酒的。In the campground, there's no smoking or drinking. 然后我们吃饭的时间，除了我们指定的地方吃饭以外。他们规定我们用餐时间是一个小时。Meal time is one hour. 所以说12点开饭的话，如果你1点去的话，可能就没有了。So don't be late. Okay. 然后我们还要保持环境的清洁，所有的垃圾要进垃圾桶。All right. Help to keep the environment clean. Do not throw garbage. 对，然后我们会特别安排，童工每天早上去来收垃圾，所以你每个寝室垃圾第二天早上请你，用把袋子扎好之后放在门口。So please keep your garbage inside your room, or make sure it's contained. 然后还不要 let people collect them. 随便损坏营地的物品。我们有游泳，但是真的要分。We do have a swimming pool here. 对，就是我们在那个游乐那边篮球场还有那边有游泳，但是我们有特别的救生员，我们是3点到5点，对吧？其他时间没有救生员的情况下不要去游泳。Another time there was no safeguard there. 那我们呢？要早睡早起，夜晚不要喧哗。And we try to make sure we have a curfew. 它这边有特别规定，就是晚间11点之后到早上7点之间是不能在外面喧闹。So curfew is from 11 p.m. to 7 a.m. 然后我们在休息的时候要特别的注意，不要去影响别人。那用餐的时候呢，也是要我们要宣扬尊老爱幼，要让牧者、长辈和有儿童的家庭要优先。那我们所有的房间都是没有 lock， 没有锁、没有钥匙的，所以尽量不要把贵重的东西留在那个房间里面。All the rooms have no locks, so please do not keep your important items. OK， 那这个是我们这次退休会同工的主要负责人。那因为时间关系呢，我在这边就不再多讲，因为每个手册后面都有，包括他们的联系电话，所以有任何问题，请你打电话去找同工。还有就是说，我忘记说了，就是名牌，如果是你看到红色名牌的话，是我们同工
所以你有任何问题都可以找带有红色袋子名牌的人。If you see a person with a red tag, means the person is one of the coworkers. If you have any questions or you need something, 那最后呢，还有一些对，最后呢，还有一些特别的报道。Oh, 一个 red string, 红色袋子。Okay. 那这边的其实的 WiFi 的密码 ，Guest House 和 Beach Tree 这边，但是好像说 Beach Tree 这边不可以用，所以我们还是要再确认一下。但 Guest 那边。Guest House 这边是可以用的，所以有需要的人赶快记一下。WiFi 那个。WiFi password。对。然后我们刚刚用餐的话，一个小时，然后还有白色手环，用餐是分开的，当然我们会有小巴来接送，就是你们结束之后，我们那边会有小巴。So lunch and dinner, we will have buses and try to carry people back to the guest house. 那今天下午呢，会有郑牧师在这边中文会谈。那下午的正牧师专题呢？千禧年呢是在英文会场。Alright, Pastor Chen is going to have a special workshop to talk about millennium in English. 杨传道的那个专题呢会在这个主会场。Okay, Pastor Yan's message will be here. 那康乐活动的话，我想我们待会有时间我们再宣布，好不好？OK, 那我们把接下来的时间交给我们的肖牧道牧师。OK, okay, 英文堂 ,the English one, then we go to the English side, OK? 我特别讲到下午这个专题呢是中英文的哈，特别是讲到千禧年世代，就是15岁到34岁这一代他们所面临一些挑战。我特别欢迎父母们来参加哈，或是说你祖父母也都可以。我们是要跟年轻人他们有一些对谈，他们现在所面临的挑战。所以特别你是千禧年世代的15到30岁那一定要来参加。但是我特别是希望父母能够来参加，了解他们年轻人所面对的一些问题。OK, so the English one, let's go to the English place. OK, 大家平安。本来肖牧师是来退休的，好好休息一下。昨天出门的时候呢，接到叶传道一个电话，他是伤风，然后感冒站不起来，身体非常虚弱，说他不能过来带专题。我立刻就知道说我不可以退休了，所以明天我还要带个专题啊。那今天呢，我要讲一个非常短的道，因为他们这边呢，有要求12点要开饭，现在是不可能准时了。因为今天我们晚了差不多20分钟。我想用最短的时间让大家呢有一个基本的概念。那今天我题目是新酒新皮带。那在马太福音里边啊，在路加福音里边啊，还在马可福音里边呢，有特别讲到耶稣所讲的一句话。因为今天时间关系呢，我就不讲了。当时呢，约翰的几个门徒来找耶稣说。说夫子啊，我们的老师和法利赛人都教门徒禁食，你的门徒为什么一天吃吃喝喝不禁食呢？耶稣说，当新郎和陪伴人还在的时候，那陪伴的人呢是不会禁食的，在新郎走了之后呢才开始禁食。这一段话呢是写在这个之前，是非常重要的一个引子，换句话说是理解这段圣经的一把钥匙。什么意思？说当耶稣在世的时候，教导门徒道成肉身的时候，你们应当欢喜快乐，但是当十字架的救恩成就之后，当耶稣离开以后，你们要为这个世代哀苦来进食。当时讲完的话之后呢，耶稣呢非常礼貌的温和的呢给他一段回答。怎么样讲呢？说你们有谁衣服破了，把新布补在旧衣服上面。我想这段话对很多人来讲的话完全没有概念，因为今天我们看不到补丁，有些补丁那是专门补的，因为漂亮补一个漂亮的补丁。但是那个时候呢，好多穷人是没有衣服穿，有件衣服呢要补了又补。所以有一个经验，当你一块新的布补在旧布上的时候，
因为心腹很坚韧，有收缩有弹性，下雨中会收水，反而怎么样，把旧衣服给扯坏了，所以心就不能够相合。然后耶稣讲到呢，说新酒要放在新皮袋里面，因为那个时候好多酿酒的时候把酒发酵之后放在皮袋里面弄紧，当酒发酵的时候呢就开始膨胀变大，那个新皮袋呢也随之变大，然后等酒酿好之后呢，就是一袋非常好的一个美酒。但是如果你用一个旧皮袋，就是用过的那个皮袋呢，是又硬又没有弹性，你新酒装进去之后呢，只有一个结果，知道什么结果吗？砰一下就破掉了，酒也没有了，袋子呢也破损了。请问耶稣是在讲酿酒术吗？那不是，他乃是讲到对犹太教对当时的信仰一个严厉的批判。因为在犹太教里边，他们非常注重表面的，那中国有个成语你记得吗？叫买猪，那买犊还珠。有一个楚国人去郑国去买珠宝，珠完之后呢，一看那个珠宝漂亮，盒子更漂亮，然后给那个买卖人说什么呢？这样好了，盒子我拿走，珠宝还你。请问这人傻不傻？太傻了。那今天我们也是，我买个月饼，里三层外三层啊，我发现真的怎么月饼怎么样都不注视，人都看那个盒子。当时的犹太人，他们太过重看到律法的表面，他们严格去遵守，一丝都不敢去违反，每天吃什么喝什么，按着时辰做事情，都有严格的规定。请问好不好？很好，因为这是律法的规定。但是呢，他们到了一个程度，只注重表面，忘记那个实质。那天晚上查经的时候，我就问我们教会一个弟兄，我说如果你礼拜天去教会的时候，路上一个人呢摔倒在地，头破血流，请问你是去他送医院呢，还是来教会？你们说哇，好聪明啊，你知道吗？这样的问题呢，当时法利赛就挑战了耶稣。当有人生病的时候，耶稣一直在说，你犯了安息日不当做的事情。当然如果你们以后碰到有人在走在地的话，怎么样，打九一的送他去医院。所以你可以看到一个简单的问题呢，他们复杂化了。当然他们犹太人呢分特别有两种人，一个是法利赛人，他们自以为是，还有撒都该人呢，他们在圣殿里面服侍，但是呢却是唯物主义。你相信吗？他们不相信有这个天使，不相信神迹，是完全理性主义的。那么什么是新酒呢？基于耶稣这里来讲到说，他所讲的天国的福音和犹太教的框架是不相容的。如果你要注意看耶稣的福音呢，他讲什么？天国近了，你们应当悔改，凡劳苦担重担到这来，我让你们得安息。和以前犹太教讲的守律法受诫命完全不相合。注意，耶稣不是废掉律法，乃说在这个新的时代呢，要有一个普世的一个福音，要帮助每一个人。当然呢，天国的福音也带着改变和能力。我们看瞎眼的看见，瘸腿的行走，大麻风的得的，死人复活，软弱的得刚强。我们看到门徒他们在主里面又重新站起来，这些是完全崭新的一个现象，崭新的生命。但是很可惜，犹太教呢固步自封，他们认为我们是最正统的，我们不能够来接受一切的改变和思维。我就想到在清朝的时候，我们知道其实清朝之前中国并不落后，但是中国那个时候呢慢慢固步自封，中国我是中心。据说德国的大使
那给这个慈禧太后呢送了一个汽车，一个洋玩意儿，很高兴。结果他一看别人开的很大，我也坐一坐吧。坐完之后非常生气，知道为什么吗？我的老佛爷坐在这个地方，开车的居然不跪着开，他坐着开。后来车不要了，那时候车呢不是敞篷车，请问跪着开看不见前边，站着开站不起来。给他送一个钟，他大怒，你要把我送钟吗？所以那时候我们看到，由于他这样一个固步自封，带来整个社会的倒退。那我今天讲一个题目，我们教会是灵粮堂，十年前呢，我们是很新的，我们的敬拜赞美圣灵更新小组教会，哎，这个福音宣教啊，这个比如说转化这个世界，还有全家福音都是很新的。但我告诉你，今天呢，我们已经不新了，因为有很多很多的教会怎么样，也同样做同样的事情，而我们呢，以老大自居，我们早就有细胞小组，但我们这些小组呢，七零八落。那我有敬拜赞美，敬拜赞美缺乏有更新的能力。所以我今天在讲这个旧皮带的时候，我不是在讲犹太人，我是在想着说，当神给了我们教会一个这么好的地方的时候，请问我们这个我们教会的框架，我们教会的文化，我们教会的生命能不能够容纳一个崭新的开始？这是我的一个疑问。有些说能，哈利路亚。但是呢，我们需要改变。阿门。那如何改变呢？在那个时候，当酒用完，这个皮带用完之后呢，皮带就发硬了。注意，那个皮带不是丢掉，而是把它放在水里边浸泡，然后呢拿出来晾成半干的时候呢抹橄榄油，然后呢再揉一揉，再继续浸泡，然后再抹橄榄油。这样经过很多次的工序之后，旧皮带怎么样变成新的了，就柔软了，有弹性了。我觉得这里边呢，水跟油的启示是很重要。水呢就是代表上帝的话，上帝的活水。今天我们一个旧的皮带，我们无论是固步自封，我们缺乏上进心，缺乏更新，缺乏热情，缺乏改变的时候呢，需要用神的话怎么样来改变我们。我们拥有神的话，注意不是拥有一本金边圣经，而是去读它，记它，背它，然后呢宣告神的话。神的话呢永远不是做摆设的，要宣告。当你困难的时候，你面临这种好像绝境的时候，要宣告神的话语，神的话就成为你的力量。阿们。然后呢要活出神的话，当神的话你实行出来的时候，你就带着能力，带着改变的能力。当初的基督徒为什么成为基督徒，就是因为他们像基督，然后呢也单有神的话还不够，还需要有圣灵的膏油。所以水可以让我们能够来变软，柔呢让我们能够来持久。所以圣灵的恩赐在教会当中，我如果你读圣经的话，大概有十几种二十种。我传福音的恩赐啊，比如我们看到施舍的恩赐，讲方言的恩赐，方言的恩赐，医治的恩赐，预言，很多恩赐。每一个信主的人，神都把恩赐给你给了，但好多人我不知道。所以你需要来祷告，明白神给你给的那个恩赐礼物是什么，拿出来来用。然后呢我们在教会里边，我这多年比较少提圣灵充满的经验，你知道吗？圣灵会充满你的。所以每个人圣灵充满的经历不一样，有人可能是哀哭，有人喜乐，有人安静，会有人倒地。但是呢圣灵充满之后，神让你更多的来爱主，更多的渴慕主，而且圣灵也带来改变的能力。阿们。
你看到五旬节之前那些门徒好像不能够做什么，但是五旬节之后我们看到门徒讲话像彼得一讲到三千人五千人信主，他们被逼迫到各地去的时候呢，都带领这个人信主建立教会，短短的几十年福音就被传开了。就我觉得今天我们教会在面临这个重要时刻的时候，我们求神让在教会当中大大兴起圣灵的工作，阿们，让每个弟兄姐妹被圣灵摸着，我们知道我们不是单打独斗的，阿们。超过五分钟啊，我短短的一个题目，明天我会继续来讲啊，希望大家能够起个头好吗？我们是不是旧皮带？我们是旧皮带。在过去的十多年当中，神给教会很多的恩典，我们酿了一代一代的酒，但今天呢，我们的皮带变硬了，皮带的好像不能够承接神新的那个美酒，我们需要来改变，牧师需要改变，阿们，牧师先改变，你们要改变，我相信呢，接着我们的改变，神会带来一个崭新的开始，阿们。好，我们唱首诗歌，诗集。将全人交托给你，将过去、现在、未来交给你，唯有耶稣明了我身心，还说因你曾为我经历苦难，唯有耶稣能缝合一切伤痛，因你手边上我的医治。将过去、现在、未来交给你，唯有耶稣明了我身心感受，因你曾为我经历苦难，唯有耶稣能缝合一切伤痛，因你手边上我的意志，一直走走，看看我的外说，带我走出黑暗，脱离捆绑，一直有种思想安慰力量，释放我全人的自由，释放我，释放我全人的自由。短时的今天早晨，我们借助施工再次宣布说，告诉说，主啊，你要释放我们的教会，你要释放每一位弟兄姐妹，让我们在忙碌当中，哦，在这个服事当中，让我们重新得力。主啊，我们知道唯有心意更新，我们才能够长大成人。把我们的这几天的退休会，
要在这里和主来亲近。我们知道我们的生命离不开你，主，我们的旧皮带需要圣灵和圣灵膏油的再次的更新。求主继续帮助我们，让我们教会能够在有一个新的地方发展的时候，我们看到自己被你要摸着，并来得着，这个教会不再一样。祝福每一位弟兄姐妹，我们相信你的恩典够我们来用。哈利路亚！这样祷告祈求是奉主耶稣基督得胜的名，阿门。大家请坐，超过十分钟啊。安迪，你要好，你要来分享什么专题吗？我觉得现在讲讲话专题有人对走散了。好，弟兄姐妹平安，我是新泽西丰收灵粮堂的 Andy。 那我在纽约丰收其实时间还更久，那我这次是负责康乐活动的。那有一些地方想要跟大家提一下比较重要。那康乐活动我们有四类的活动，康乐活动就是在饭时之后，我们有那个户外活动，就是2:15的时候。OK， 那室内活动呢，我们有一些桌游，那桌游有一些 Take It to Ride 啊，这些年轻人玩的 Uno 啊，那还有我们会放 Movie 在这里，有福音的电影，都在同一个会堂。那桌游的话，那些 Board Game 啊，那些在楼上，然后会有一些桌子，那我们会请那个芳芳姐妹站起来一下吧，她会负责教大家怎么玩，如果大家不懂得玩的话。那还有 movie 就在这里放。那还有我们有户外活动，我们有篮球比赛3×3的，还有排球比赛。那篮球比赛我们找了那个李奇站起来一下，李奇弟兄负责。那排球比赛曹子明弟兄负责，曹子明在吗？曹弟兄那王杰姐妹你站起来一下，曹子明的太太那他就是两个人负责。那排球是沙滩排球，那我们到时候会有冠亚军，还有奖杯。那赢的话，闭幕的时候牧师会帮我们颁奖。那对，然后最重要的一个来了，就是户外的活动，在营地外面的活动，因为需要开车，但是有很多人没有车辆，那怎么办呢？这个大家要，我有一份这些表格，还有这个传单。我们有三个户外的活动，一个是购物中心。就是 Shopping Mall， 还有农场。那农场是我极力推荐的，因为这个农场我自己去过，那真的很棒。那还有一个 mini golf， mini 高尔夫球。那在上面有一些简单介绍，什么时间开放，还有后面是路线图。好，那要参加的弟兄姐妹呢，到时候会这个信息结束之后，跟我索取这个单张。把你的资料填上去，资料包括你如果有车呢，你会不会问你愿不愿意提供车辆给其他人？那这样可以，其他弟兄姐妹就可以坐你的车，大家发挥爱心，因为很多人没有车。好，好，就是这样。好，大家记得跟我索取那个传单。好，感谢赞美主。好，他们是圣母的礼拜四到啊，现在还在时差当中啊。他们来我们当中也要分享，也要讲到，我们给他们有一个掌声好吗？好，那我带着大家做示范祷告好吗？主，感谢你带领我们到这个地方和主来亲近，我们更为主有些现场感谢，让无论吃喝都被主在分享当中你的恩典也显露出来。谢谢主，祷告祈求是奉主耶稣基督得胜的名，阿们。大家欢欢喜喜吃饭。请弟兄姐妹抓紧去那个我们的食堂，在那个往上山坡往上走，你会看到外面也有桌椅那个地方，餐桌的地方。OK， 然后如果去 guest house， 如果你没有车子的话，我们在停车场那边有小巴接送，好不好？请大家动作快一点。哎，坐小巴。